师傅你好。你好，嗯。是师傅吗？是。啊，师傅你好，好久没跟师傅通电话啦，对啊、师傅你要多保重哎。啊、哦，谢谢。我几次一直听到师傅的声音，这么疲惫啊，好心痛哎。师傅你要多保重哎，师傅。OK， 谢谢。请师傅帮同修解个梦哈。啊。同修梦见他跟他的先生在一个房间啊、在聊他的因为他的先生有外遇嘛，就在梦境就在聊说外遇的事情，然后一下子他的先生就好像从另外一个门出去，然后同修就坐在房间，一下子就听到好像有那些声音说有好像有不好的气场，然后同修就很快就跑出去，然后他就在外面看他先生，他先生就没出来，一下子他就看到好像有个僵尸，吸血僵尸，就好像有两个人被吸到颈项被吸到血了，然后他就没有看到他先生出来，然后他就梦醒了。请问师父，他的先生是不是有劫呢？有劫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下面的吸血僵尸很厉害的，因为你要是过分的淫欲，他就到你身上来了。哦，你去看好了，淫欲过的人浑身无力的，听得懂吗？哦，所以就像被僵尸吃过血一样，其实并不是这个女的吃你，也不是这个男的吃女的，实际上在他们做这种事情的时候，那个僵尸就可以伤他们两个人的身。就是说这个同修的先生，他因为外面有搞外遇嘛，就是说他在外面有搞外遇的时候，他会被这个僵尸来弄他吸他的血是吗？会会会会会。